湾话艺术水阁好，搁请讲一站三国，含你做参考。解说解说，解文说理。好朋友，咱来讲新年头旧年尾，五国建安15年新春。孙尚香和伊的翁婿老毕两个伫新房内底饲母饲厝。老毕是烦恼甲忧头革面，孙尚香则甲因翁讲俗语话，人伫咧讲嫁家就爱对家飞，嫁狗就爱对狗走，嫁去食就爱派家己斗。咱知影，那即句台湾俗语是民间过去传统社会咧表明讲夫唱妇随。啊，孙尚香就是甲老毕讲头拄则着将军。甲你少一步谈话，结果恁两个伫门口埕，你听伊讲无几句，安尼将拳头母顶起来，心光火倒，要你来验店，要出去验店，到底翁婿你是去当着什么款烦恼的代志？到底着魂来甲老毕讲什么话？煞毋知影讲，孙权听周瑜的指示用计，本来小妹要嫁老毕是讲假，结果老毕甲带真的啦。因为孙权咧拄因老母吴国太拄袂牢你，小妹真正爱嫁，无要紧，周瑜还阁有嫁。写批来交代孙权讲主公，老毕这艰苦囡仔出身，你着爱回远甲造作，互伊水，留台甲起互伊悬，互伊踮咱遮享受荣华富贵。年久月深，遐个关公啦、张飞啦、赵子龙啦、诸葛亮啦，老毕伊着阿嬷袂认的阿尚啊。连讲咱若要讨荆州，简单就伫掌中落来就有啊，袂输敢若倒顶年柑咧。孙权真正照安尼做，老毕踮遮享受将近1年荣华的日子。雄雄赵云才去想到，诸葛先生交代年尾爱开银廊，银廊内底就写讲，甲主公骗讲做贼已经兵临城下，叫伊紧转来。本来赵云甲老毕吊手讲，咱半暝用偷走的，老毕讲卖啦。我来甲阮看守小问一下，毋则造成孙尚香甲讲一句，嫁去遮就爱派家己斗。毋过老毕甲因讲你要对我走，我惊讲恁兄哥阮舅仔孙权5岁，伊就毋放啦。话讲来到遮有诗为证，尚香讲我有嫁，尚香无奈吐气讲，啊无元旦祭祖宗，江边摆坛设套档，料想5行难提防。咱来江边摆坛，讲要祭拜恁老家的祖宗，新年头旧年尾，到底老毕翁仔某走会去也未？请听下回分解。